办的事情如何？一切都按主上的计划在做，只是萧北冥，鱼咬到饵了，就不会轻易松口。等发现的时候，钩子已经拔不下来了。你继续按计划行事。是。萧北冥，哼，这盘棋越来越有意思了。师傅年轻时在战场上杀敌，身上不知受了多少伤，落下多少病根儿。平日里就是用这些补药来调理身体的。霍小姐所言，童某有一点疑惑。霍小姐是霍家独女，这霍府上下难道有何人能伤得了你？竟说出自保二字。你们二位从中庭跟西院过来，与中庭跟西院相比，这东院之残败，难道二位看不出吗？独女是不假，可也是无人问津的独女。看来是冯姨娘醒了。既然冯姨娘醒了，是否方便一见？姨娘身子本就不好，这段时间又伤心过度，恐怕……无碍。两位大人稍等。如何？暂时什么也看不出来。需要将这些药全部带回去检验，才能得出结论。钟捕快呢？钟捕快和童捕快正在东院询问呢。童捕快啊，你见过的，童双。走吧，带我去见他们。等一下，我再多拿几瓶药，多验验，多验验。哦，那个也拿上。走吧。这边请。怎么还没来啊？时间差不多了呀，该见效了。等等，凤座，怎么了？哦，我好像有什么东西忘拿了。什么东西啊？哦，神不赢的令牌，要不麻烦你们二位和我一块回去取一下吧。哎，走，你自己回去吧。请。凤座，没事吧？没事，没事，没事。哎，你看看我，太不小心。哎，这都是误症，这可怎么办啊？马上就好。哎。你这是？诸葛公子，你没事吧？诸葛公子，没事吧？
茅草在哪儿？我带你去，那边。好两步，快！冯姨娘为霍将军如此伤心，看来你们的感情很好。是。当年将军从战场上回来，便纳我为妾。算下来也有23年了。这些年，我们相敬如宾，甚是和睦。如今他这一走，我的心呐，疼得紧，这一疼，身子就倒下了。姨娘，我姨娘现在身体虚弱得很，二位如果没有什么问题的话，就多谢冯姨娘和霍小姐，打扰多时，我们也该告辞了。招待不周，恕不远送，两位大人慢走。李笑带他去上茅厕了，怕是拖不了多久，你得赶紧离开这儿。我们拖住诸葛孔运，你赶紧走。我们一会儿3里茶楼集合。童捕快，霍小姐，童捕快方才不是和钟捕快在一起吗？怎么如今又单独行动了？我有要事要赶回神捕营。霍小姐追到此处，是有事要问？思来想去，眼前之人怕不是童捕快，而是小女方才所说的那位故人。霍小姐，你我并未见过，你肯定认错人了。小女无甚才学，也不精通武艺，但对乔装打扮却略懂一二。更何况，你这双眼睛，小女实在是熟悉不过。所以，霍小姐，你认错人了。久违了，萧北冥。我们见过。说来还真有些不好意思，小女先前对萧神捕甚是仰慕，你破获的案子我也是如数家珍，我还曾数次偷偷去神捕营门口看过你。既然霍小姐识破我的身份，就不怕我杀人灭口？我不相信你是夜叉。何出此言？因为钟雪曼一直在你身边。真有你们的，这都想得出来。哎，还是萧大哥厉害，步步想到了诸葛孔运前面，闪了。来了，诸葛公子，怎么了？哎呦，诸葛公子，你这是怎么了？此丹名为绝味丹，人服下之后的1个时辰之内，可以暂时封闭味觉跟嗅觉，闻不到任何气味。诸葛公子也能舒服些。这不会像上次的五血丹一样吧？此丹是我研制的独门丹药，一般人我可舍不得拿出来。是你干的？我？怎么就都是我干的了？那个丹药？嗨，你瞧我这记性，我当时忘了告诉你了。那个绝味丹确实是能封住你的味觉和嗅觉，但是有些人也会有些别的症状。啊？什么症状？下泻不止。不是，你怎么能给诸葛公子吃这种东西呢？我也不想给他，是他自己受不了剖尸的味道，我才给他吃的嘛。不过就是剖尸嘛，大家都是捕快。是啊，这个都忍受不了。对呀，还要吃药。你们没事儿，诸葛公子，你那个卸干净就好了。哎，等你明日干净了，我们再聊案情啊。若论这天下最恨你、最想杀你之人，非他莫属。可他却一直陪着你，跟你一起冒险，就说明你已经取得了他的信任。既然他可以，我为何不能？霍小姐果真聪明。能得到萧神捕如此夸奖，小女荣幸之至。不过，小女有一事尚且不明，还望萧神捕可以如实告知。请讲。你如今是戴罪之身，为何会对我父亲的案子如此上心，甚至甘愿冒性命之险来探查祸府？这其中一定有蹊跷。
难不成我父亲的案子和风波湖有关？没错，我们查的霍将军与我们的线索有关，但我们刚来霍府，霍将军就离奇死亡，这太巧了，难免让人生疑。可我父亲是自己把自己掐死的呀。你自己也说过，眼见不一定为实。李大人，有人来了。现在前面有人看守，后面有诸葛孔云。我有办法，你跟我来。霍家那对母女不简单，尤其是那个霍小姐，说话藏头掖尾的。有吗？我觉得还好吧。我发现你总是替那个霍小姐说话。没有吧？肖大哥怎么还没回来？按理说他比我们早出来，应该回来了，不会出什么事儿了吧？被诸葛孔云发现了。公子，可好些了，不碍事了。诸葛公子，先回去休息，如有需要，在下随时奉陪。吴伯，怎么这个点来收拾了？哎，行了行了，快走吧。你怎么装扮成这副样子？霍代荣帮我打扮的，为了躲避诸葛孔云的查看。霍代荣，他识破了我的身份。啊？他认出了你，还帮你逃脱。你们还真是故人知己是吧？我之前真没见过他，我发誓我真的没见过。哎，那肖大哥，那他为什么帮你啊？他让我帮他查清他父亲死亡的真相。他的话不足为信。没错，霍府水深，霍代荣极为聪慧，令人难以捉摸。只不过目前看来，他应该并无害我之心，而且他还跟我透露他父亲死亡的一些线索。什么线索？既然霍小姐也觉得霍将军之死有蹊跷，以霍小姐之聪明，心里不会没有怀疑之人。霍夫人。霍夫人。没错，家父虽然脾气暴躁，可从未出手伤人，但半年前，家父突然变得古怪，渐渐暴虐成性，稍有不快，便会出手伤人。我姨娘的病，我姨娘若说是伤心过度，还不如说是被家父折磨出来的。那你为何会怀疑霍夫人？我询问过医师，人若是神志清明，断不会对自己人下如此狠手，所以我怀疑家父是被人下了毒。家父平日的吃穿用度，包括用药，都是霍夫人在管，她的嫌疑最大。但我也只是怀疑，我没有证据，所以想调查清楚。霍代荣说，霍夫人是霍将军5年前续弦娶的，入府时16岁。那原配夫人呢？原配夫人5年前便去世了，也没有留下子女。那天我观察霍夫人，她行事轻佻，不似大家闺秀。霍代荣还说，霍夫人的父兄经营着兵器作坊，霍夫人嫁过来之后，那作坊变成了军中指定合作之处。拿自己亲生女儿的幸福换取家门富贵，还真是一笔划算的交易啊！背后是否有交易，霍小姐也不清楚，只是说霍夫人嫁过来之后并不开心，整日郁郁寡欢，闭门不出，也不与人交谈。直到3年前，她才好转，脸上多了一点笑容。3年前，霍代荣对霍夫人怨念颇深，也不能只听她的一面之词。这霍夫人，我们还是得想办法见上一见。这个霍小姐深不可测，你还是不要再在霍府出现了。如果真的是霍夫人的话，霍将军的死，那就和叶煞这个无关喽。霍将军死在我们这个查案的当口，也许真的是巧合。不管怎么样，查清楚再说。
霍将军之死乃是长期服用迷幻药所致，于是凶手锁定在霍府之中。只是有一事，儿子实在是不解，无法与夜煞萧北明有所关联。正是，也许本身就没有关联。言儿，你我可是在陛下面前立下了军令状的，不可一味固执，白白浪费时间。可儿子感觉萧北明好像就在身边，可有证据？暂时没有，但请父亲再给我几天时间，说不定破了霍将军的案子，就能找到与夜煞的关联。如果无法抓到萧北明，即使我们破获100桩案子，也于事无补。陛下怪罪下来，你我照样无法承担。可眼下也没有更多的线索，不如孤注一掷。怎么一个人都没回来？不会出事了吧？你们看，霍府还在治丧期间，这薛先生这会出来干嘛？去看看。我们俩去。凤舞走，你回去查验一下药物。别跟太近，容易被怀疑。这人鬼鬼祟祟的，一看就不是干什么好事。走。这里位置隐蔽，远墙高筑，门口有专人把守，定有蹊跷。以我之前在京城查案的经验来看，这里面很有可能是黑毒坊。黑毒坊和外面的赌坊不一样，外面的赌坊都受朝廷监管，凡是参赌的人都会登记在册，而黑赌坊却不用，不仅不用监管，赌注也不小。看来这薛先生不仅好赌，赌注玩的还不小呢。那就奇怪了。他一个弟子的日常阅历，怎么可能去得了这种赌坊？他钱哪来的？有人来了。东西还给我。好啊，再拿500两，东西就给你。说好这生意有点耳熟，就把东西交还，怎么又是500两？怎么，整个是他的家业都在你们手里，何止一个500两？你，让我好好玩2把。你盯住薛先生，我跟着他，咱们顶风可见，你小心。
钟不快。你怎么在这里？这个问题该我问你吧？你在跟踪薛千山？我在去霍府的路上碰到了薛千山，想起他今天闭门不见，所以就看看他到底干嘛。原来如此。等等，你一个人去霍府，不叫我，你又想单独行动？你不是肚子疼吗？不对，你是不是也想去霍府？你不也没叫我吗？他一个大男人，买什么胭脂？你问我，你每天穿成这个样子，闻起来像个香菜一样，你不是应该最知道吗？查案的时候严肃点，走，去看看。喏，就是此香粉。10两。就这么一个小小的香粉，要10两银子。这香粉名为西施雪，是用百年沉香和西域红兰所制，极其名贵。别说10两银子，进轿的时候20两银子都有人抢。你不会连这个都不知道吧？我怎么会知道这个？我又不用。倒是你一个大男人，懂得还真不少。作为捕快，任何事情都要略懂一些。看来，你不管是作为女人还是捕快，都不太合格啊。诸葛公子花这10两纹银，不会就是为了讽刺我的吧？当然是为了查案。薛千山那个糙汉莽夫，这种名贵的香粉，应该不是自用。没错。你闻闻，这香粉的味道极其特殊。一桩那晚，我好像在霍府的某个人身上闻到过这种味道。我也闻到过，在昨天审讯的时候。我们说的不会是同一个人吧？走，去霍府。现在？边柜神速，难道你还有别的事情要做？没有。钟不快，你有没有感觉，你最近好像变得不太一样了？什么？不似之前那般愤世嫉俗，眉头也不再紧皱，尤其是你眼睛里那股杀气不见了，尖酸刻薄打趣我的样子倒颇像3年前。时间如此之短，变化如此之大，钟不快，莫非是遇到了什么开心的事儿？而人，我一直都是如此，只是因为你我交流甚浅，你不了解我而已。是吗？我不想跟你扯闲，我现在就去霍府，你爱来不来？钟不快，诸葛公子，这么晚了还有何事？霍小姐，霍将军的案子我们发现了关键线索，时不我待，只能深夜来访，打扰到了霍小姐，实在抱歉。什么新发现要深夜来找小女？霍小姐可认得此物？这是西施雪。这西施雪应该是霍小姐平日所用之物吧？小女确实在用西施雪。不是你买的，而是别人送给你的。难道本小姐用点装品还需要别人送吗？我曾去管家那儿查了霍小姐的月钱，发现霍府对吃穿用度要求极其严苛，尤其是对你，以霍小姐的月钱，这装品恐怕很难负担得起吧。就算这西施雪是别人送的，那又如何？今日我们发现薛千山行迹可疑，跟踪后发现他买了这西施雪。西施雪名贵，整个京城1个月也只有几瓶而已。如无意外的话，这西施雪是薛千山送给你的，不知你们2人是何关系啊？
这西施雪的确是薛千山送我的，但我们二人没有任何关系，我也根本不可能跟他有什么关系。是他一直纠缠于我，我收下，也只是不想跟他闹得太僵，有何不妥？没什么不妥。既然薛千山对霍小姐有倾心之意，那霍小姐是否愿意帮我们的忙？帮忙？什么忙？大哥，多谢。晚上起风了，我把窗户关上吧。我想透口气。我陪你。这泔水车这么重，我一个人怎么推呀？这你也不能放在路中间呐！你说这黑灯瞎火的，万一有人碰上，溅身一身阿萨，多麻烦呀！行，既然二位官爷觉得泔水车在这儿碍事儿，那就请二位官爷受累，帮忙把它推走。啊，哎，放心，我不白让二位官爷帮忙，我给钱。你这什么意思呀？哎呀，现在的神捕营啊，不是3年前了啊！两位能挣就挣点吧，啊，不丢人。嘿，我这暴脾气我。同说，如果，我是说如果你因为自己的过错，连累身边人，让他们受了苦，你会想什么，做什么？我身边只有大哥你了，我们可是打断骨头连着筋的。要是我犯了错，连累了大哥，大哥你应该不会怪我吧？我当然不会怪你，我是说，要是其他人，甚至是陌生人呢？啊，如果是其他人，那肯定得弥补人家呗。弥补啊？你看啊，如果是你家着火了，不小心给别人家的房子点了，那你也不能眼睁睁的看着别人睡大街吧？你拼了命也得给人家把房子盖回来。哎，师兄，咱真推这个呀？赶紧的，别给街坊添麻烦。二位官爷受累了啊，受累了。大哥，我是不是又说错话了？没有，你说的很好，谢谢你。柔妹怎么到我这儿来了？心中烦乱，四处走走，谁想就走到你这儿来了。啊，看来柔妹是遇上什么麻烦事儿了。跟哥哥说，哥哥帮你解决。爹爹走得突然，也未曾帮我相看人家。你也知道，夫人素来是容不下我和我姨娘的。我和我娘今后也不知该依靠谁去。这眼泪说掉就掉，这霍小姐可不简单。柔妹不用担心，只要有哥哥在，怎么能让妹妹受委屈呢？多谢薛大哥一片好意了。可是，我们女眷平日的吃穿用度，素来都是很费银钱的。薛大哥的月饷，蓉儿也是清楚的。恐怕养活我和我娘也是捉襟见肘，蓉儿怎么好麻烦薛大哥呢？柔妹多虑了，哥哥最近运气好，
学了一个生财之道，今天就赚了一笔。这个数50两，500两，以后还会有更多的进项。不知薛大哥从哪里发财，只怕这靠运气来的钱不牢靠。我有一个宝物，靠它生财，再牢靠不过了。宝物？什么宝物能如此值钱？这个宝物本身不值钱，但是它能给我带来很多的钱。柔妹，只要你愿意跟着我，哥哥保证你以后过上风光无限的日子。真的吗？我不信，薛大哥莫不是骗我？柔妹，你不信我，我这就把宝物给你取来，让你看看。你等着啊，柔妹。他没告诉你是什么宝物？跑哪儿去了？这么久都不回来。风仵作，你怎么在这儿？刚才到底发生什么事情了？这怎么了？你给我清醒一点！你手里的刀是怎么回事？刀？人死了。薛千山怎么死的？不是我杀的，我不知道，我没有杀人，我没杀人，人不是我杀的。把凶手带走！等等，事情还未查清楚，还查什么？难道你是要看我们霍府被灭满门才满意吗？霍夫人，我们是最不希望看到霍府再出现命案的。我了解风仵作的为人，他平日连只鸡都不忍心杀，怎么可能杀人？此事另有蹊跷，你们给我点时间查清楚，别抓错了人。莫非你们是要徇私不成？当然不会徇私，但也不会轻易给人定罪。这个案子还有很多疑点没有查清楚。这刀在他手上，这人也死在他脚下，还能有什么疑点？你们办案，难道只是靠张嘴吗？诸葛公子，口说无凭。其实一点都不复杂，现场没有任何的打斗痕迹，而且薛千山是心口中刀，这说明他是和凶手面对面的情况下中的刀。薛千山武功甚高，而凶手能一刀毙命，要么这凶手是武功高强的绝世高手，要么凶手就是薛千山十分熟悉的人，能够在他毫无戒备之下偷袭成功。风仵作与薛千山并不相熟，你们觉得他会偷袭吗？说不定他是个绝世高手呢。哪家的绝世高手杀完人之后不跑，傻坐在地上，还能让你们这么轻易的抓住？闭嘴，这里没你说话的份。霍小姐说的没错，最重要的是风仵作没有理由杀薛千山。那谁知道？总之，不能就这么把他放了。风仵作是我们神捕营的人，就算是嫌犯，也要交予我们神捕营处置。他现在已经晕倒了，还请你们让我把他带回去。可你们是一伙的。霍夫人，请不要随口指摘。我最后说一遍，交人。李师兄，我提醒你一句，案子未清，私自用刑可是重罪。最近我们霍府的事情已经够多了。人你们带走吧。多谢诸位，我们会把风仵作带回去好好审问，给霍府一个交代。不过在事情查清楚之前，还请各位不要擅离霍府。至于尸体，我暗针营会暂时保管。
多谢霍小姐刚才仗义直言。没什么，我也没想到会发生这种事。你们打算怎么处置他？按律审判，放心吧，我们会查清楚的。那有劳二位大人了，小女也先回去了。凤舞座，你先带回去，我回去找人处理这尸体。你不审了？这案子也不复杂，没什么好审的。而且你不都说了吗？凶手要么是绝世高手，要么是熟悉的人，审他没用啊。你是发现什么了？今天为你的凤舞座害了，累了，我先回去休息了。哎，可是放心，明天一早我还会再过来的。当时回定风阁的路上，我发现药瓶少了，赶紧回霍府寻找。突然看到霍夫人急匆匆地往后院去，霍夫人独自一人，神色匆匆，而且后院是霍家弟子住的地方，我觉得不太正常，于是就跟了上去。醒来的时候，薛千山的尸体就躺在我的身边，我也不清楚是什么情况。又是霍夫人，真的不是我杀的，人真的不是我杀的，我没有杀人。肖大哥，我该怎么办？别紧张，这案子其实没有那么复杂。诸葛孔云也是这么说的，难道他发现了什么我忽略的东西？师妹，你赶到风金卓那里的时候，霍府的人什么时候赶到的？拦住他！也就片刻而已，霍夫人便带着一群霍府弟子赶来了。这就是问题所在。什么意思？我没听明白。你们看，这是弟子们住的地方，这是薛仙山的住所，都在后院。弟子们听到大喊，第一时间赶到现场，那也并不奇怪。可那霍夫人住在南院。南院到后院，就算下人第一时间赶去通报，一来一回至少也要半刻钟。霍夫人马上就带着一群霍府弟子赶来了，这便是不合理之处。而风舞座也说过，他在傍晚看到霍夫人进了后院，也就是说，霍夫人从傍晚到深夜都一直在后院。然后呢？这能说明什么呢？霍夫人独自偷偷潜入后院。待到深夜，你说能说明什么？你们的意思是说，他和某个弟子偷情？如果这是真的，那他偷情的人是李笑。为什么是李笑？我想霍代荣也应该是发现了此事。那晚我们去夜探霍府，他故意引我去卧房，应该就是想让我撞到霍夫人跟李笑的好事。只可惜我去晚了，李笑已经走了，只剩下霍夫人一人。不仅如此，霍代荣之前跟我说过，霍夫人嫁过来并不高兴，直到3年前李笑入府，他才好转。李公子是何时拜入霍将军麾下的？可随霍将军出征过？李某3年前拜入府中，拜师晚，未曾上过战场。那也有可能是凑巧啊。还有更重要的一点，这个印记我好像在哪儿见过。这是昆吾刀场特有的印记。昆吾刀场？还记得我跟你说过，霍夫人她父亲经营了一家兵器工坊吗？啊！我和师妹在李笑的床头见到一把小刀，刀身上这刀就是这个印记。乃是家人所赠，挂在床头是为了日夜思念家人。家人，所以我猜这刀应该是霍夫人所赠，而且他们之前应该是相好。那霍将军会不会就是他们杀的？情杀？没有抓到现行，就算有这样的证据，也无法证明什么。那这又和薛先生的死有什么关系呢？师妹，
你还记得之前我们在赌坊门口薛千山和李笑的对话吗？整个霍家的家业都在你们手里，何止一个500两？你们做的那些龌龊事，不仅会身败名裂，且以后休想从霍家带走1两银子。说不定师傅也是你们害死的。师傅的死跟我们没关系。薛千山说的是你们，而不是你。另外，他还提到了龌龊事，所以我猜薛千山手中应该有李笑和霍夫人奸情的把柄。霍代荣也说过，薛千山跟他说，他手上有个宝贝，可以源源不断的换钱，这就对上了。我明白了，所以说是霍夫人和李笑私通，后来把柄落在了薛千山手里，薛千山就拿着这个把柄去勒索李笑，李笑和霍夫人忍无可忍，便杀害了薛千山，嫁祸于我。一切都说通了。那薛千山手里的把柄就是证据啊！把柄一定还在霍府，我现在就去。来不及了，如果这个东西真的那么重要，薛千山一死，李笑和霍夫人肯定就把它拿走了。可是没有把柄，没有证据，风仵作也无法证明清白啊。放心，我让童双盯着霍府，一有动静便会立刻来通知我们。诸葛孔云也一副了然于胸的样子，莫非跟你是同样的推测？以他的才能，能够推断出这些，也不奇怪。肖大哥，这么快，这次多亏了你俩，不然我……你快回去换件衣服吧，别着凉了。哦，好。下次如果我再昏迷了，你们就在我的百会穴上来一针就好了，不用再拿水泼了。快去吧，啊！要泼也是快走吧。不会出事吧？放心，我都安排好了。真是没想到，还是走到了这一步。这偌大家业真是便宜了霍大荣的命。那些捕快迟早会查到我们头上的，趁他们还没有反应过来，尽快离开方位上策。家业只是身外之物，只要我们平平安安在一起便好。诸葛孔云怀疑你了。怪我不够谨慎，让他有所怀疑。虽然昨晚遮掩过去了，可以他的疑心，日后一定时刻紧盯着我。我怕到时候遮掩不好，会出什么乱子。你本就不是会撒谎遮掩之人，以他的眼力，你遮掩的再好，也逃不过他的眼睛。那我该怎么办？那就不要遮掩，做你自己。他不是说你像以前的模样，那你就做回以前的钟雪曼。你只要自信，你做什么便是什么，他拿你没有任何办法。以前的钟雪曼，那你的意思是，他要是再怀疑我，我就打他一顿？未尝不可。我倒是挺想揍他，现在都开始期待了。下手狠点，我也忍他很久了。干什么？霍府有情况。夫人一大早就去了碧云寺，说是要烧香祈福，估计晚上就回来了。晚上才回来？是。好。公子，咱们还是等人回来吧。去碧云寺1日就能回来，不必带什么行李，车辙印会相对浅。你看这2道车辙印。很深，明显车上带了不少财物和行李，这看起来不像要回来的样子。那他逃了？多带些兄弟，立刻去追。是。
管家，帮我搬下行李。我说话你听不懂吗？我们还要赶路呢。二位这么着急，是要去往何处啊？你俩最好识相点，别逼我们动手。我们是不会跟你们走的，大不了跟你们拼了。萧哥，不要！大哥，接下来怎么做？把他们带去暗针营吧。暗针营？那你呢？我得再去趟霍府。好。不愧是大齐第一神捕，这么快就把凶手抓到了。霍小姐，我有一事相求。萧公子有何事？小女愿意效劳。能否带我去霍将军书房一看？家父书房？你要看什么？还有些线索没查清，我想去探究一下。暗针营的人还在找，你却已经把人带回来了，这说明我在早上发现他们逃走之前，你就早有怀疑，而你为何没有任何表示？还是说你身后有人为你答疑解惑，而你提前守株待兔？钟不愧，你难道就不想跟我解释一下吗？你这是做什么？我要跟你解释吗？我需要跟你解释什么？你几次三番拐弯抹角的讯问我，我是你暗针营的犯人吗？要不是念在你我合作，我顾全大局一忍再忍。你给脸不要脸，一再找我茬，你早就已经发现风武做案件的真相了。你跟我解释过吗？要不是我自己想通前往霍府蹲守，发现两个人鬼鬼祟祟外出，便一路跟随我，辛苦把人抓回来给你。你现在拿出一副审犯人的样子跟我说话，你以为你是谁？冷静，冷静。你要是不想合作，我现在就把人带回神捕营。但是你要是再敢招惹我，你信不信我跟以前一样，打得你下不了床？是失礼，我向你赔罪。以后我们有话好好说，别动气，动气伤身。点火就着，一点都没变。可有什么发现？霍小姐，这是什么？我平日从未进过这间书房，所以家父在做什么，我也不太清楚。二位也看到了，暗针营对付嫌犯的手段可太多了。若是不想吃苦头，还是问什么说什么。二位不用紧张，我们不会屈打成招，只要你们实话实说，我们就不会为难二位。你们想问什么？
薛千山是你们杀的吧？薛千山发现了你们的奸情，并且要挟你们索要钱财，于是你们起了杀心。正好昨夜风仵作意外出现，你们便趁机将薛千山杀死，嫁祸给了风仵作。我说的可对？我认罪，薛千山确实是我杀的。小哥，他要挟我和英美，他死有余辜。我知道你想做什么，但罪不是你想顶就能顶的，因为人不是你杀的，而是霍夫人。你胡说！我昨晚检查伤口的时候发现，薛千山尸体上的致命刀口是自下而上，从进刀角度来推测，持刀者的身高至少矮于薛千山10寸，而霍夫人的身高正好矮于薛千山10寸。虽然李潇的武功没有薛千山高，但他对你是有防备的，你几乎没有可能迎面直接杀死他，反而是看起来柔弱的霍夫人可以卸下他的防备。一刀毙命！我说了，人是我杀的。小哥，是，人是我杀的。只要薛千山消失，就没有人知道我跟笑哥的秘密，霍家的产业自然也会掌握在我的手里。本以为我出手便不会容易让人起疑，没想到。英美，霍将军的死也跟你有关吧？不，霍将军不是我害的。将军的死和我们一点关系都没有。薛千山不过是求财便被杀了。霍将军要是知道了你们的奸情，你们怕是连命都没了吧？霍将军的死怎么会跟你们没有关系啊？霍将军的死真的跟我们没有关系。霍将军的体内发现了迷幻药，而药房一直都是霍夫人看管。要是在那些补药里发现了毒药，就是铁证昭昭。我有证据，可以证明我们的清白。奇怪了，这药丸上面附着的是什么啊？怎么样？验得如何？应该是某种丹药被研磨成粉末，混进了霍将军日常服用的补药里。但这丹药有问题。丹药上的粉末主要成分是赤金，赤金极为罕见，我也只有在我师父的古书当中见到过，微量便能使人致幻。那不正好验证了霍将军是服用迷幻药致死的？可赤金是世间罕有，必须要从稀有的矿石中提炼而成，提炼过程十分的复杂，能提炼赤金的必定是药学高手，霍府可没这样的人。这算什么证据？这双手就是将军废的。换句话来说，我和英妹的事情，他早已知晓。你说什么？当年，我的父兄为了刀厂的存活，强迫我嫁给了霍将军。但在进入霍府之前，我和笑哥就已经私定终身。进入霍府后，我便惶惶不可终日，直到3年前，笑哥不惜为了我，卖身霍府，拜将军为师。可
可将军毕竟老了，还是没能瞒得过他。直到半年前，霍将军发现了我跟他的关系。将军一怒之下，便将我毒打了一顿。我身上的伤至今未愈，而孝哥为了平息将军的怒气，不惜自废双手，把手伸进油锅里，以此谢罪。霍将军知道了你们的关系，还会把你们留在霍府？说实话，我也一直想不明白这件事。自那之后，他就一直在书房里，对我跟孝哥不闻不问，甚至当做这件事没发生过一样。他越是这样，我们就越是慌张。以将军的实力，我们哪也不敢跑，就这样一直煎熬着，直到他死的前一日，他更是做出了一件让我跟孝哥始终想不通的事。老爷，休书。薛千山拿到的把柄，正是这份休书。前不久，我发现自己怀了身孕，霍将军有隐疾，定然知道这孩子不是他的。隐疾？霍将军没有生育能力，早年在战场上伤了根本，这些年一直在服药，却一直没有医好。英美一旦显怀，我俩都必死无疑。怎么都是死，所以我向将军坦诚了此事。可没想到将军却给了我这份休书，上面写着，他虽然厌恶我，但看在我腹中孩儿的份上，愿意放我跟小哥一条生。将军如此对我们，我们感恩戴德都来不及，又怎么会杀他？你们说，这封休书是将军死前1日给你们的，但你们却没有离开，是因为将军之死，让你们动了歪心思吧？对，将军死得突然，我们发现没有人知道休书的事。如果英妹继续做霍夫人，我们就可以名正言顺地继承所有家产。但没想到，薛切山偷了休书，以此来要挟我们。可是我们根本没想杀他，我们只是想找他谈谈，看看能不能用一笔钱把这休书买回来。但是，没想到，我有一宝物，靠它赚钱，再牢靠不过了。什么宝物呢？如此值钱？这个宝物本身不值钱，但是它能给我带来很多钱。真的吗？仍未不信我。好，我这就把宝物取来给你看。仍未等我。如果让霍代荣看到了这份休书，让他知道他如今是霍家唯一的继承人，那我们就全完了。所以，我们只好把他杀了，再用那个晕倒的仵作来定罪。英妹怎么那么不小心？现在怎么办？当务之急是眼下的事，先把人抬进去。霍将军已经中毒很久了，你作为他的身边之人，而且还掌管着霍将军的药房，有没有发现什么异常之处？要说异常，确实有，但是是在他死之后才察觉到的。风金主啊，这丹药为何会有股腥臭味？当然，吃金就是有这样特殊的腥臭味，如果不加以处理的话，还是很好辨认的。不对，怎么了？如果是这样的话，那凶手很有可能不是霍夫人和李潇。你说什么？你不是说过，
霍将军至少服用此药长达半年以上，这药如此腥臭，霍将军这么长时间怎么可能发现不了？什么意思？你的意思是说，有人拿这个药丸转移视线，故意而为之？没错，只不过这个人太过刻意，反而露出了破绽。如果凶手不是霍夫人和李笑，那会是谁呢？风金主啊，你帮我找下统上，我有事情要打办。好。霍将军是行武出身，以前虽也脾气暴躁，对府里人较为苛刻，偶尔会动手打人，但也就事论事，赏罚分明。可这半年内，他的脾气变得更加反复无常，频繁动手打人，他的那些弟子都苦不堪言。前些天，我经过他的书房，听到了奇怪的动静，居然看到老爷。老爷，食生肉，如野兽。那应该是霍将军所中迷幻药的症状。第二日我再见到将军，他却丝毫不记得昨夜之事。我也不敢声张，所以便将此事埋在了心里。过了不久，他便将此休书给了我。该说的我都说了，是我们看到午夜酿此大错，我甘愿认罪伏法。但是我还有一个请求，希望两位大人可以成全。你说。杀人偿命，薛千山是我杀的，拿我的命偿就是了。但在那之前，能否让我把这孩子生下来？他是无辜的。英妹，我答应你，按大齐律，孕妇犯死罪，也要等到孩子生下来之后才能行刑。在案子查清之前，会保你孩子平安降生。多谢钟捕快，多谢诸葛大人，多谢，多谢。李龙，准备2间干净的牢房，还有，不要对霍夫人动刑，没有我的允许，任何人不得提审。是。事情就是这样，霍夫人和李笑不是杀害霍将军的凶手。凶手不是他俩，那会是谁呢？童双，我打听到，这半年内霍将军夜里一直独自住在书房。这跟审讯的结果一样，霍将军因为发现了霍夫人和李笑的奸情，所以才一直住在书房。半年内，霍将军一直让冯姨娘去陪他。自己新娶的夫人偷情，才想起原来小妾的好，也在情理之中。冯姨娘亲口说的，她跟霍将军感情很好，是感情很好。那管家还说霍将军爱喝茶，冯姨娘为了霍将军特地拜访了名医，学了一手养生茶，天天给他泡，霍将军喜欢极了。那管家还说，霍将军之前脸上都没有笑容，但只要一喝茶，嘴都裂开了。冯姨娘，冯姨娘也没有杀人动机啊。问题的关键不在冯姨娘，而是霍代荣。霍小姐，她有什么问题啊？我们之所以怀疑霍夫人和李笑，并不是空穴来风。从我们夜访霍府开始，霍代荣就有意无意地把我们的查案方向指向他们2人。如果不是那封休书，仅凭这补药上的毒粉和他们2人的奸情，在没有别的实证的情况下，便可认定他们2人就是凶手。
怎么了，师妹？霍代荣识破了你的身份，并没有揭穿你，是否也在利用你，借你的手揪出霍夫人和李笑的奸情？不是，你们是不是想多了？那霍小姐站在她的角度，一切都很合理啊。她发现了霍夫人和李笑的私情，自己爹爹死于非命，她想将他们绳之以法，有什么问题吗？况且她也没有杀人动机啊。不管她有没有动机，如今霍夫人已经伏法，整个霍府最得力的就是霍代荣他们母女，这是事实。要说动机，我有个新发现。海牙之乱，悔之晚矣。这是在哪儿找到的？霍将军书房。那这样看来，霍将军确实与海牙案有关啊。霍夫人是不是说过霍将军没有生育能力？没错，说是年轻时在战场上留下的印记。冯姨娘说过，霍将军战场归来被纳塔为妾是23年前的事情。若霍将军在去战场之前就已经无法生育了呢？你是说，霍代荣很可能不是霍将军的亲生女儿？霍小姐不是亲生的，怎么可能呢？她怎么可能瞒得住霍将军呢？以霍将军的脾气，怎么可能让他们母女二人在霍府生活那么久？若他有不得不留的理由呢？什么理由？23年前是哪一年？明太36年。他们争吵吵到这个年份，一定有问题。中部宁泰36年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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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海牙，如果霍代荣真的跟海牙有关，那霍将军确实也有可能会隐瞒此事。等等，这么说，那霍代荣可能是海牙孤儿。其实每一个海牙的幸存者都是叶煞，只要还有一个幸存者，还有一口气，叶煞便会无休无止的出现。那杀人动机一切就说得通了。这么说，这个案子跟叶煞也并非完全无关。那刚刚我们都没有什么实质的证据，那万一是霍将军生完了霍代荣之后才去的战场留下的影集呢？那刚刚的一切推论就都是错的了。是，所以我们现在的一切都只是推测。可无论我们是查海牙，还是查霍将军之死，我们都绕不开霍代荣母女了。霍小姐怎么看也不像是个坏人啊！哎呀，知人知面不知心，你这个人呆头呆脑的，就是容易被女人骗。我们要赶紧去霍府一趟，大家准备一下。那我们这一次是以什么理由去啊？看病。姨娘气血亏虚，不能容养经脉，导致血闭之症。若不好好静养，怕是会……我的身体，我自己有数。风仵作，只说便是。怕是会瘫痪。风公子，求你救救我娘！只要能救我娘，我做什么都愿意。蓉儿，霍小姐，快请起。霍小姐，依着人心，我一定会竭尽全力的。多谢风公子。霍小姐，我需要一个安静的地方，给姨娘开副药。好，风公子请跟我来。姨娘莫要客气，论年龄我是晚辈，也算是霍小姐的朋友。蓉儿能有你们这样的朋友，真是三生有幸。钟捕快，是不是有事想要询问妾身的？今日前来，确实是有一些事想要请教姨娘。但说无妨。那我就直说了。霍小姐应该不是您和霍将军的亲生孩子吧？
到这房子去抓药，不出半月，姨娘的身子肯定能调好。封公子大恩，小女不知该如何报答。霍小姐言重了，不必这么客气。你和姨娘的感情实在令人动容，能为你们抓药是我的荣幸。你们聊，我先出去。怎么样？他们招了吗？他们招认杀害了薛千山，但霍将军之死，他们并未承认。那女人跟李逍有奸情，如果被我爹发现，只有死路一条。而且平日药房也是他掌管的，他最有作案的便利。霍小姐确实知道很多，但并未知晓全部。其实霍将军早就知道他们二人的关系，也给霍夫人下了休书，只是还未等他们离开，霍将军便去世了。休书？我爹怎么会下休书呢？霍夫人招供说霍将军并没有生育能力，所以将军确实有隐疾，那也都是生完蓉儿之后的事情了。蓉儿确实是我和将军所生。原来如此。钟捕快，你怕是误会了。我们查到，霍将军的死因很可能跟23年前的一场变故有关。您之前说过，那时候您刚刚入府。霍将军可有说过什么？掌管药方并非实证。再说了，下药的方式有很多种。萧神捕这话什么意思？听说冯姨娘曾为霍将军求得名医的养生茶，不知这养生茶可还有剩余？你们没办法给那二人定罪，所以便怀疑我和我娘。霍小姐是个聪明人，也知道我的身份。你应该明白，查案就是要排除种种可能。再说了，霍小姐不想自证清白吗？小女明白。那你稍等，我这就去拿。你信不过我。将军从来没有跟我说过外面的事情，我什么都不知道。就算听到些什么，时间过去这么久了，早就忘了。冯姨娘，此事关系重大，不只关系霍将军，还关系到所有活着的人，尤其是霍小姐。如果您想起什么，还望及时告知。好，我有些累了，如果没有别的事，你请回吧。好，保重身体。这是养生茶的茶包和茶方，你们可以拿去验。多谢。还有别的事儿吗？没有了，打扰了。你那边如何？冯姨娘的反应不太正常，我们的推测很可能是对的，但她一直在隐瞒，什么都没问出来。有些事不是想瞒就瞒得住的。风云卓，这药包拿回去查一下。我留下来继续盯着霍府。好。风仵作说了，只要您坚持服用，很快就会没事的。嗯。他们没有为难你吧？他们只是例行公事询问而已，娘放心。娘，您怎么了？钟捕快是为难您了吗？啊，没有。蓉儿，我们出去走走吧。好呀，那我扶娘去院子里逛逛。不是，我是想带你离开这霍府，离开京城。离开京城？娘，您怎么突然这么想？
这霍府出了这么多事，所有人都在盯着我们母女俩。在这深宅大院里，到处都是尔虞我诈。你虽然心思活络，但是真遇到那些坏人，你根本应付不过来的。娘就怕你出事，不如我们此刻出去避一避，等风平浪静了，我们再回来，好不好？娘，我知道您是担心我，您放心，我有办法，我们都不会有事儿的。我验过了啊，茶包里的成分和茶方上的一模一样，长期服用对身体有大裨益。哎，最重要的是没有任何毒粉痕迹，冯姨娘母女肯定是无辜的。以霍代荣之聪明，肯定不会把有问题的茶包交给我们。那你让我查，不是做无用功吗？没有，让你验这茶包是让你好有个对照之物。对照什么？大哥，你让我找的东西，我找到了。这是我在检查霍将军书房时，发现此花的摆放位置与其他植物并不相同。更重要的是，这个季节其他花都已经枯萎，只有它开得如此娇艳。于是我便请童双帮我一个忙。所谓看病，是为了拖住霍代荣给童双时间。没错，霍代荣以为霍夫人和李笑被抓后，案子已经结束，暂时放松了警惕，所以当我和他说出养生茶之事时，他却并不意外。显然他早有准备。早有准备？霍代荣不仅提早调包了茶包，而且他带我到霍将军书房时，我发现霍将军的茶具都被换成了新的，所以在养生茶上，他确实没有露出任何破绽。但百密总有一疏，你们看这儿，里面有茶叶的残渣，茶渣和这落叶混在泥土里，很难被人发现。我猜霍将军应该有把最后一泡茶倒入花盆里的习惯。日积月累，茶中之毒让这花发生了异变，是浇化的水出现了问题。我明白了。这霍小姐不知道霍将军有这个习惯，反而把所有的心思都放在了处理茶具上面，倒是忽略了这旁边的花盆。聪明。怎么样？有办法吗？让我再想想。大哥，怎么了？我突然明白霍代荣识破我身份后还愿意帮助我的原因了。他是不是想加害于你啊？待风清浊验完，我会跟他当面对质。这花本身不是毒物，我暂时还想不出验证之法。你不是天天跟我说自己一毒无双吗？怎么的，一盆花都搞定不了了？无双。霍小姐，是在找他吗？不愧是萧北明，事事抢先一步，滴水不漏。我们在这花盆里查到了和霍将军体内一样的毒。哎，不是，我还没吃完呢，干嘛疯子？疯子不疯子的，现在给我赶紧去买只羊来。羊？你要吃羊啊？我要活的。我已经查到了验毒之法，你别给我废话，赶紧给我买，听见没？
至今虽然腥臭，但只要控制好用量，养生茶的茶味和药味完全可以掩盖。风武做好手段，是你杀了霍将军。没错，是我。可他是你爹。我爹？哪个爹会这么对自己的女儿？从小到大，我就像个令他生厌的物件，永远视而不见。后来他娶了那个女人，任由那女人欺负我们，针对我们。可他呢，装聋作哑，听之任之。难道我不该恨他吗？难道我不该杀他吗？只是因为怨恨，你就往霍将军的茶汤里面下毒？没错，我知道那毒是致幻药，所以我偷偷加进他养生茶里。我本想着他会慢慢病死，可我没想到他居然在幻觉里把自己活活掐死，当真是报应。为了下药，你竟然连你自己的娘都利用。杀了他，再嫁祸给那个女人。我就是这霍府上下唯一的女主人，到时候我娘就能过上最好的日子。这么做值得，我只能这么做。霍小姐，事到如今，说出实情才是最好的出路。他就是我杀的，我方才所说句句属实。他胡说。娘，您身子不好，不能下床的。青英，快扶娘回去。给我跪下！跪下！娘，蓉儿错了，爹是我杀的。如今他们已经查到我了，证据确凿，蓉儿逃不掉的。娘，是蓉儿不孝，不能给您养老送终了。你这孩子，你以为你这点小伎俩能瞒得过几位大人吗？能替我扛罪吗？娘，您说什么呢？爹是柔儿杀的，跟您没关系啊！青英，快扶娘回去。好，那我问你，能致幻的药材都是禁药，哪家医馆药铺能卖给你？你又从何处得来这些药物？起来，该来的迟早都会来。扶娘坐下。几位大人，我过来就是想把事情说清楚的。将军是我杀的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说起来，这只是个意外。半年前，将军遇到了烦心事，时常让我去书房陪他。后来无意中，我遇到了一个跛脚郎中，他给了我一瓶丹药，只要把丹药研磨成粉，放入茶里，将军便会忘掉忧愁，对我也会恩爱有加。本来我也是不相信的，只是想试一下。没想到将军喝完茶之后，果然精神百倍。从此将军每日都要让我去给他煮茶，对我也是越来越好。可是后来，我渐渐发现有些不太对劲。药瘾？没错，将军的精神越来越亢奋，但是他的脾气却越来越暴躁。我曾尝试着给他停茶，将军，今天的茶就这些了。可是那时候的将军，像一个发狂的野兽一般，对我更是下重手。没办法，我只好继续给他煮茶。本以为我自己忍下去就好了，可没曾想，有一天将军喝完茶，将军，
这么晚了还没有歇息啊？将军，我服侍您去歇息吧。海牙李逵，我要杀了他！我要杀了他！将军，我要杀了他！将军，你别拦着我！别让他跑了！别让他跑了！他是来找我报仇的！将军看蓉儿的眼神，我永远都忘不了。我绝不允许他伤害我的蓉儿，所以我决定杀了他。可是他已经察觉不到异样了。之后我就加大药量，看着将军越发的疯狂，我眼睁睁地看着他自己把自己掐死。娘，事情就是这样，我才是凶手，是我害死了将军。娘，即便是您做的，我也有办法保您不死。不必了，蓉儿。萧神部，一命换一命，可还值得？那天你识破我身份，愿意帮我隐瞒，就是为了等着哪一天，如果我破获了这个案子，用你姨娘的命来换我一命。没错，你是大齐通缉的要犯，只要我把你交给暗真营，即便你不是夜煞，你的命也不会掌握在你自己手里。只剩下这母女俩了。宁泰36年，霍代荣。李龙，公子，走，去趟霍府。在我来之前，我就已经猜到了你的意图。平心而论，我也纠结过。想必他们比我更纠结。我的命是很重要，但有些事比我的命更重要。如果我今天和你达成了这个交易，那之前支撑我活到现在的一切就全部崩塌了。霍小姐，你曾经说过，你很了解我过去在神捕营的种种行为，那你应该也知道，我不会接受任何人的胁迫，从前不会，现在也不会。你想要如何，我都奉陪到底。娘，夫人，你们都不要为难了。娘，娘，您怎么了？娘本来想着给你找一个好人家，看着你出家，可现在怕是不行了。娘，你这话什么意思啊？娘来之前服了毒，杀人偿命，是想走的体面些。蓉儿，娘舍不得你，娘，小神部，我知道你们对蓉儿的审视
忆。现在，我可以告诉你们，其实他不是我亲生的。23年前，将军从边疆带回一个婴儿，那便是蓉儿。我从未将此事告诉过任何人，蓉儿更是毫不知情，所以蓉儿和你们现在所查的事情绝对没有关系。蓉儿，你爹一直冷落你，处处逼着你，可能就是因为你的身世吧。你也不要怪他啊，要不知过去发生了什么，但是现在一切都结束了，娘希望你忘掉这些，做一个普通人。千万不要像娘这样走了血路。娘，奴婢在。小姐，就拜托你了，你一定要照顾好小姐。是。娘，夫人，娘，夫我进去再看一眼霍小姐。等一下。这到底怎么回事？你来晚了，这案子接下来该怎么处置？想什么呢？没什么，就觉得虽然案件已经破了，但叶煞和海牙的事儿好像还没什么进展。越查越模糊，当年海牙到底发生了什么？我总觉得这个案子哪里有蹊跷。蹊跷？你是说冯姨娘？冯姨娘供词里的那个跛脚郎中，无论是他出现的时机，还是他给冯姨娘吃惊的动机，都不太正常。可是冯姨娘认罪服毒那么决绝，就是因为太过决绝，所以才有问题。总觉得冯姨娘在用自信来掩盖着什么。你的意思是说，这起案件还没有结束？可是那到底什么人什么事儿值得他用生命去掩盖啊？霍代荣。也不一定每个海人都是坏的吧？那霍代荣也不知道自己的身世啊，他也是冯姨娘临死前才告诉他的吗？如果朱一铁自己不交代，我们也不知道他是海牙孤儿啊。反正我觉得他不像是坏人。
主上，再让他们这么查下去，会酿成大祸的。一切都在我的计划之中。可是，去做你该做的事。是。他肯定不是背后那个人。小姐，钟捕快来了。霍小姐，请节哀。我知道你不是来安慰我的，今天在这儿，我只想给娘哭灵。可我发觉，我越想哭，就越哭不出来。心里的痛，只有我自己知道。我能懂你的感受。霍小姐，已经死了很多人了。我会替萧神捕保守秘密的，确实死了很多人，我也不想再多害一个人。你有话想说，说吧。你心里藏不住是的，但是无妨。那个跛脚的郎中，我好想知道他是谁。他是谁？肖大哥，肖大哥，肖大哥，你醒醒！师兄，肖大哥，师兄。怎么样？寒毒又复发了，没想到第二次来的这么快。我已经给他行了针，估计等会儿就会醒过来。只是这一次情况比上次更严重，我不知道下次再来的时候会。起来！童双，虽然霍府案的凶手已经畏罪自尽了，但我还是觉得这案子没那么简单。你还是想说这个案子跟萧北明有关？就算有关，现在也只有跛脚郎中这一条线索。凭着这个线索，我们到哪里去抓萧北明啊？可我总觉得，萧北明就在京城，甚至就在我们的身边。父亲，你再给我几天时间，我一定会抓到他的。不是我不给你时间，是我们真的没有时间了。凭着你的直觉，在这最后几天能保住你我的人头吗？好了，跛脚郎中的事情我让李龙去查，你给咱们想想别的出路。就算吊死，咱们也不能在一棵树上吊死啊！
这么说，冯姨娘是在不知情的情况下使用了禁药，才导致这出悲剧。这郎中一定有问题，除了跛脚之外，可还有其他特征。听冯姨娘说，他似乎是个靠贩卖禁药牟利的江湖郎中，除了冯姨娘以外，没人见过。怎么样了？有没有找到救师兄的办法？我翻遍了所有医书，都没有找到办法。但我有个新的想法。都什么时候了，你能不能别话说一半啊？此法太过危险，我们还是再商量一下。你什么意思啊？凝血寒是我见过最毒的寒毒，它不是一般市面上的草药可以对抗的。我想以毒攻毒。以毒攻毒？按阴阳相克之法，能克制凝血寒的，必须是至刚、至阳、至热的毒物。我能想到的只有一个。这火蝉是什么？我怎么从未听说过？火蝉极为稀有，它是一种只生长在火山口的草药，其形长得像蝉，所以名为火蝉。若是以为火蝉为引，或许能够起到克制凝血寒的功效。那赶紧试一试啊！我说了，火蝉极为稀有，它不是市面上一般的草药。就算能够找到，我也不敢保证它一定有效果。如果没有效果，我担心萧大哥会因此丧命。此法太过危险。不管它是不是危险，先找到火蝉，总比什么都不做要强。这火蝉在何处？我立刻就去找。我师父的医书上记载，只有京城鬼市有。我只在医书上看过，为何这里的东西都如此的诡异？有抢来的，有偷来的，有杀人夺来的，还有从人家祖坟里挖来的，当然诡异。鬼市，鬼市，果然都是些见不得光的东西。哎，你说他们怎么都在看我们？该不会被发现了吧？可能闻到了生人的气息。鬼市规矩，英雄不问出处，宝贝不问来路，咱们要小心一点。千万别惹麻烦。明白。火蝉在这儿，那就是火蝉。别动！这个东西卖多少钱？你能出多少钱？50两，够不够？100两，还不够吗？老朽卖东西的规矩是一物换一物。你觉得你身上有什么贵重的东西可以用来交换此物？这个扳指是钱庄的信物，可以换取钱财和地契，这是我身上最珍贵的东西了，可不可以换你的药？当然不能。你到底想要什么？
姑娘的眼睛很漂亮，不知道能不能用此物换姑娘一只眼睛？换不换在你。你是何人？别急吧，不用追了，追不上。怎么了？你眼睛怎么了，师妹？看不到了。